最近看到这个新冠确诊病例啊，是直线的上升的。是，情况真的令人担忧。哎，听说是因为变种病毒传染力比之前更高。哎，这样子是不是说这个变种病毒可以引发出不同的症状呢？哎，我也不太清楚，待会儿直接请教专家一起来了解变种病毒吧。